我是志成机展的小甜甜，好久不见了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介绍我身后这一款志成机展 WDS680D 全电脑控制的光学对位返修设备，用于返修各类封装形式芯片、BGA 器件、特殊及高难返修元器件。热风头和贴装头一体化设计，上下温区可同时热风加热，加热位置可设定或通过感应器感应位置。下部风嘴高度可通过手柄调节适当位置，底部红外预热，采用了红外镀金光管加耐高温石英玻璃，升温迅速，温度均匀，预热效果好。如果对设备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关注私信我哟。